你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组装变形警车破例里的汽车，同时来认识各种工具。你看，这是一把电钻。我们开始组装汽车，首先我们要把车壳装上，还要记得把螺丝拧结。第二颗螺丝，第三颗螺丝，第四颗螺丝，用电钻把它们通通拧结。这样子车壳就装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还要装上轮胎，也要用螺丝拧结。再来装上第二个轮胎，用螺丝拧紧吧。好了，我们翻过去另外一面，把轮胎装上去，用螺丝来拧结。这是第三个轮胎，剩下最后一个轮胎了，这是第四个，把螺丝拧上去。你看，变形警车破例的警车已经装好了，让它出发去巡逻。哎呀，汽车怎么不动了？我们得拿上工具去维修。你看，这是一把锯子，我们来锯一锯，看一看，前边也要锯一下。好啦，差不多了。你看，这是一把锤子，我们来把车壳敲一敲，把突出的部位都敲下去。好啦，应该可以了。你看，这是一把扳手，我们用扳手来把螺丝拧紧一点。汽车维修完毕，应该没问题了。再次出发去巡逻。小朋友们，复习时间到，你们还记得我们用了哪些工具吗？你看，这是一把电钻，这个呢是一把锤子，这个呢是一把锯子，这个呢是一把扳手。小朋友们，这些工具你们都认识了吧？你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超级飞侠的套装玩具。你看这里边有酷睿，还有酷睿的工具箱。酷睿是可以变形的，我们让它开始变形吧。首先把手部收回去，这边的手部一样收回去。接着来把双腿合并，再把前轮放出来，还有后轮也放下来。最后就是把双腿翻折上去。你看，酷睿变成了一架飞机，我们让它起飞吧。酷睿又飞回来了，我们让它变回机器人形态，把前轮收回去，再把双腿翻折出来，接着把后轮也收回去，再把双腿分开，然后就可以来拉出手臂。这边的手臂也要拉出来。你看，酷睿又变回机器人了，我们来给它弄点道具。这是酷睿的工具箱，往里边装一把钳子，再装一把铲子，把工具箱关好，拿给酷睿吧。把工具箱挂好，酷睿要出发去工作啦。
库瑞就在这里工作。你们看，这个是莎莎公主，她也可以变形的。首先，我们把手臂收起来，另外一边的手臂也要收起来。接着把双腿合并，然后把前轮放下来，还有后轮也放下来，然后把双腿翻折上去。你看，莎莎公主变成了飞机，我们让她起飞。莎莎公主飞回来了，让她变回机器人吧。首先把双腿翻折下来，把前轮收起来，后轮也收起来，把双腿分开，接着把手臂拉出来，另外一边的手臂也拉出来。你看，莎莎公主变成机器人了，让她出发吧。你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变形警车破例的新玩具。你看，第一辆汽车出来了，这是一辆消防车，它的车身颜色是红色的。我们让消防车出发吧，它要去执行任务。第二辆汽车也出来了，这是变形警车破例，它的车身颜色是蓝色的。我们让破例也出发。第三辆汽车也出来了哦，这是一辆推土机。你看，它的前边有一个铲斗，它的车身颜色是黄色的。我们让推土机出发去执行任务。我们再来看看第一个门，里边是什么汽车呢？你看，这是一辆救护车，我们让它去医院吧。再打开第二个车库门，这是一辆挖掘机，小小的，前面有一个挖斗。我们让挖掘机也出发。再打开第三个车库门，这里边的是一辆翻斗车。你看，翻斗车的后边有一个大车厢，我们让翻斗车出发吧。救护车出发，挖掘机出发，翻斗车也出发。我们再来打开第一个车库门，门的后边是一辆搅拌车。你看，它的车身上有一个大滚筒，我们让搅拌车出发吧。再来打开第二个车库门，门后边是一架直升飞机，它上边有螺旋桨，我们让直升飞机也起飞。再来打开第三个车库门，你看，这里边是一辆压路机，你们认识压路机吗？它前边还有一个大滚筒，我们让压路机也出发吧。搅拌车出发，直升飞机飞过去，最后是压路机出发。